各位维新贤士及各位十方善知识，我们研究风水学和研究易经的学问大得很呢，你懂了你会平安啊，不懂了在那边干受罪的人很多。所以我为各界看风水，看住家工厂的地理风水学啊，应验的不可计数，应验的多得不得了啊。啊，曾经我也看过有一家住家，他房子先盖，住进去四五年都平安无事。有一天，啊，主人家很紧张的来仙佛寺，问我说：“师父啊，最近不知道什么原因。”我全家乱糟糟，心慌慌的，睡不着，去看精神科医院，精神科医生开了药吃了，也没有效哎。那我就用意帮他占一个卦，阳爻动。就是阳宅有问题啊，阳爻动，看动在哪一个地方，结果挂出来在西边有金的地方动了啊，就有路冲来了。我说你隔壁人最近是不是盖房子起来？对呀、啊，开了一条巷子冲入我住家的正中间。我一直感觉这个有问题，但是说不出所以然来。住在房子里面想绕那个巷子进来就烦恼了，也跑也跑不掉。所以今天我有这个缘来请示老祖，求老祖给我一个方向来趋吉避凶。我到入窗来最好的方法就在你房子里面啊，你放个啊这个水桶水缸，在那个地方是有金，那你就放五个水缸水加满嘛，这样就可以先化煞了啦。老师那么简单哦，莫非老风筝越简单的话有用最好。水是化解一切怒煞冲煞的上圣妙法，所以回去放了五个水缸静下来了，过了几天就来仙佛寺拜老祖感恩啊。原来风水学趋吉避凶扭转乾坤的法门就这么殊胜啊。祝福各位